我家的芙蓉鸟开演唱会了。第一次听到它大叫，还挺好听的。它应该是我家叫声最大的鸟类了。这群珍珠鸟不知道什么时候又在这铺了个小窝。这个窝好像是公鸟赞助的，白天母鸟在窝里孵化时，公鸟就在这上面休息。小家伙还挺懂生活的，把自己照顾得好好的。给大家看一下蹦蹦跳跳的小圆球。动物吃播开始了，大家听一下它们吃饭的声音。